你好，我是苏青，刚接到电话。妈咪，你怎么才来？小宝想死你了！你这个小朋友，叔叔刚刚还在教育你，做人要诚恳。四小姐，你看这是你的东西吗？这是我的手链，怎么会在这儿？这是我的手链，怎么会在这儿？多半是这个小朋友偷拿的，年纪轻轻就成了警局的常客。以前还好一点，现在连这么贵重的东西都敢拿。不是的，我只是想拿一件东西做纪念。要不是被砍出伏击员太饿了，我也不想再找警察叔叔帮忙找漂亮阿姨。这么说，你主动投案说盗窃是假的喽？对，我才不偷东西呢。这个小朋友，他从小就是孤儿，别看他才4岁，古灵精怪着呢。既然如此，那叔叔送你回福利院。小宝不想回福利院，想找何老师唠叨。小宝害怕。叔叔帮你去讨个公道，跟我走。小宝不要离开。漂亮阿姨，你能收养小宝吗？小宝很乖，吃的很少，不要什么钱。警官，要不这样吧，我先把小宝带回我家，等你那边核实清楚了，我再把他送回来。这是我的身份证，有什么问题可以直接跟我联系。好吧。妈咪，以后你就是我的妈咪，我就是你的儿子。真乖，那我们先回家好不好？好耶！下吧，我们先吃饭好不好？我也先洗澡。好，我们先洗澡。妈咪，你困了？小宝，你今年几岁了？4岁。妈咪，小宝真是妈咪的亲儿子吗？是啊，妈咪终于找到你了。原来妈咪还有小宝，只是把小宝弄丢了。放心吧，小宝，妈咪再也不会弄丢你了。这个不是警察局非要叫你妈咪那个小孩吗？真是你儿子啊？99.99%，你看他跟我长得多像。春蕊阿姨好，喂，小宝你好，是挺像的，不过我看他跟陆荣渊更像啊。小宝，吃的到了，先过去吃好不好？他鼻子、嘴巴还有眼睛，真的，青青太像了。怎么会？5年前那件事儿，你还记得多少？我那时候神志不清，连对方长什么样子都没有看清楚。要我说，你做一个亲子鉴定也是做，做两个也是做，你倒不如让陆荣渊和小宝一起做一下，反正不让陆荣渊知道不就行了？那你后天婚礼了？我只需要选好礼服就行了，其他都是他安排。天哪，亲亲，我这算了。是你儿子？嗯，我才刚找他。如果你介意的话，后天的婚礼可以取消，不能放弃他。所以你要放弃我？不，是你和他，我只能选他。只选他？还是只选他吗？
心情，你怎么可以这么狠心啊？为什么不可以两个都选？我不是跟你说过，我可以接受你过去的一切，这才多久就都忘了？可是那时候我还没有找到我的孩子，而且陆家也不会接受一个未婚生子的女人做孙媳妇的，做我的陆太太。 做我的陆太太，你说什么？我说，做我的陆太太，在你开口之前，我早就知道你找到孩子的事了。你都知道？是若若，我就是你的春天。陆如渊，你真的不介意这个孩子？介意，可再介意啊！ 都抵不过想跟你在一起的心，苏秦，人生不过百年，我已经过完三分之一了，剩下的三分之二，我想有你陪我一起走完。别操心，小鹏。回房间。苏秦要躲到什么时候？这是离婚协议。 赶紧签吧！你想让我娶你？我非不如你的愿。你就是个疯子！你劝你赶紧签吧，我没什么耐心。你松开！别指望我跟你还有可能。没娶你之前，我一步一步好不容易得到楚家的认可，娶了你之后，我一天不如一天。当初娶的要是苏青。 我何至于落到今天这份田地？你贪图我周家女儿的身份，现在又把所有的过错归咎到我一个人头上。要不是你做的那些蠢事，我会失去继承人的资格吗？再不离婚，我连楚姓都要失去了。别给脸不要脸，赶紧签！我不签，我现在肚子里怀了你的孩子，我要他一出生就没有爸爸。 跟你说，这婚离定了，至于你的孩子，是打掉还是留下随便，别指望我认错。田毅，你不是人！你不签，我有的是办法让你签。田毅，希望你不要后悔。认识你，才是我如今最后。 小仙，你不应该签字。我不签，难道让他逼死我吗？让他伤害报复我的孩子，跟我一样成为见不得人的野种。小仙，我现在已经一无所有了，你什么也帮不了我。妈妈明天都安排好了。 苏青占这一次肯定会身败名裂的啊！那又有什么用？万一陆荣渊还要他，一切都是徒劳。你放心，妈妈这次一定能帮你。五年前的事已经查出来了，跟苏小姐一夜春宵的人，你猜是谁？说。跟苏小姐一夜春宵的人是你呀！什么？夏冬，你确定你没查错？我确定。老大，五年前你被陆展元下了药，苏小姐那天也被他继母和苏雪下了药，结果苏小姐走错了包间，去了你的包间内，难道你一点都不记得了吗？ 不记得了，也是，都过去那么久了，老大肯定早就忘记了。不过现在知道是苏小姐，那苏小姐的儿子就是你的儿子呀。老大，明天就是你们结婚的日子了，这个好消息你要赶紧告诉苏小姐。先别说，明天婚礼我再告诉她，给她一个惊喜。
你别说漏嘴了。好了好了，嗯，怎么了？没事，你继续睡，我回家一趟，明天从陆家出发来这里迎亲。注意安全。知道了。哎呀，这结婚也太累，不到五点就起了。一辈子就这一次，没准就过去了。倒也是，不过陆荣渊起得更早，我今天四点半到楼下的时候，他刚好下楼，那脸上春风得意。不过你真让小宝当话筒啊？你没想过万一怎么办？这陆大少的婚礼谁敢？哎呦，这成为了陆大少的夫人，他就是不一样，这以后还不得在地京横着走啊。哦，那横着走的不是螃蟹吗？刚跟万阳打电话了，他说还有半个小时就到了。新娘子，请问你现在紧张激动？但是好像你看着比我还要紧张啊。小雪，妈妈爱你，但妈妈再也不能陪你了。我说我，妈妈一定会帮你的，妈妈这次一定能帮你。啊！别紧张，肯定来得及。我不紧张。你不紧张，你手抖什么？嗯？快！不是说好八点准时到吗？这都九点了，怎么还没来啊？要不打万阳电话问问。哦。姐，怎么了？嗯，没事儿，估计是起太早没有睡够的原因。我打陆荣渊电话问一下。喂，大嫂，估计老大在路上被什么事儿耽搁了。这样，这边的婚礼流程快开始了，你先过来行。好，我们得自己去婚礼现场了。啊？啊，没事儿，何必在乎那些繁文缛节的呢？今天就让你展示一下我安车神的车技。走，出发。夏伯，联系上我吗？还没有，刘大嫂别着急，我所有人都快出去找。这宾客都到齐了。大部分都到。大嫂，那我先回去议事了，这里交给。苏欣，你是谁？不认得我吧？五年前豪庭大酒店908房间，是你非要舔着脸要跟我一夜缠绵，忘了我这个给你破处的呢。你胡说什么啊？是哪来的垃圾？夏冬，赶紧把他给我清出去。麦麦，哪儿来的蠢货敢来我们陆家的地方撒野啊？老爷子，看你一把年纪，看你还是往后退一点。这是我和苏青的私事，与你们任何人都没有关系。来人，把他给我赶出去。来人，把他给我赶出去。老爷，您都派出去找大少爷了。哎呦，苏青，你被我破了处，还给我生了儿子，这儿子你认还是不认？是，认什么？你也配？你还挺嘴硬。大家看，这是苏青怀了我孩子的孕期照片。哪来的臭屌丝？今天什么场合？还有你在这大放厥词。姐姐，你怎么不解释啊？
难不成是真的？啊，对，五年前确实消失过一段时间，那这个孕妇照就假不了。苏雪，这一切原来是你挡的腿，我真后悔当初没有弄死你。爸，苏格兰，我好歹也是你养了20多年的女儿，你张口闭口就要弄死我。你眼里到底有没有王法？你眼里还有王法吗？我做了什么？我只不过是让真相大白于天下。这就是你给我生的那个儿子，长得不像，在跟爸爸。妈，你救我！放开！你先走。苏青，没想到你也有今天，装什么冰虚玉洁的人设？你的私生活哪一点配得上大家闺秀的这个名声？你这个人尽果腹、道德败坏的贱人，你看看大家看你的眼光，是不是觉得很厌恶？住手！你居然没死！还能什么地方碰苏青，就废他什么地方。说，没有人。我在你丢海里。多云，我说，是苏雪，是苏雪指使我这么干的。你放屁！苏雪找到我，和我上了床，给了我1000万，让我来大闹苏青的婚礼，还说闹完之后，他要和我一起出国，和我结婚，还要给我生儿子。污蔑，他在污蔑我。我没有，那晚视频。我都录下来了，陆大少，你要不信可以看呢。总有人，你可都别想逃。对不起，我来晚了，让你受委屈了，你没事吧？这些欺负我的人，一个都不会放过。哎，我伤得这么重，我不进去医院。我没事，没关系，等你再去。不知道是否陆容源最近太过仁慈，所以才让什么垃圾货色都敢踩到我的头上撒野。你们不是都想知道我老婆以前是吗？我来告诉你。苏青5年前是未婚生子，但孩子是我陆荣渊的。5年前我就跟青青认识，我们一见钟情，而且非常相爱。我们生下孩子以后并没有选择公开，因为我认为也没有必要公开。但我没想到的是，这就让我的跳梁小丑有机可乘，用这样的方式诋毁我的妻子。他居然承认小宝是他的儿子，他敢说，在我和楚天意结婚之前，他交往的对象就是苏青，而楚家所定的儿媳妇也是苏青。苏雪，这么说你是承认苏德安所说的一切了？是又怎么样？慕容渊他就是在说谎，在苏青逃婚之前，他一直是跟楚天意在一起，而5年前他所怀的那个野种根本就不是慕容渊的。堂堂帝京的第一大家族怎么会选择这样的女人当当家主母呢？说出去岂不是让人笑话？楚天意，你这个孬种，你给我站出来说话呀！你不是心心念念做梦都想跟苏青在一起吗？这不是给你表现的机会了吗？只要你说出来，就没有人敢要他，你就可以名正言顺的跟他在一起了。苏雪，你个疯婆子，你胡说什么呢？我看你真是疯了。当初婚礼就是他给我下药，事后微醒，我敢说出去告我强奸，让我身败名裂。还好我早就看清了你的真实面目，这才没被你惦下来。现在你还想拖我下水呢？
哎呀，真是狗咬狗啊！精彩，大家鼓掌。苏雪，你破坏了我跟青青的缘分，还在这里颠倒黑白。我告诉你，你跟秦素杰今天的所作所为，够你们在马里待一辈子。我妈呢？你妈？苏雪和秦素琴两个人合谋，让秦素琴在我的接亲路上开车撞向车灯。什么？让现场发生了几十辆连环追尾。他们为了置我于死地，甚至不顾汽车爆炸的风险，也要要了我的命。你真的没事吗？我没事。你妈秦素琴被爆炸冲晕了过去，然后烧死在了驾驶室里。你妈已经死了，就因为你可笑的嫉妒心。我不可能骗我，你们都在骗我。告诉我，你得庆幸你妈死，不然我有一百种方式让你生不如死。把这人渣给我带下去，看好了。走，赶紧的，走。抱歉了各位，今天本是我陆荣渊的大喜之日，没想到被几个心思恶毒的小人搅和了。今天的婚礼就此结束，补办婚礼的时间会再通知各位。我再重申一次，苏青是我的妻子，小宝是我的亲儿子。但凡有人再往他们身上泼脏水，就休怪我陆荣渊翻脸无情。老大本来就受了重伤，撑到现在已经是奇迹了。嫂子，你快叫医生，我把老大送去医院。你一杯难过，小宝给你吃糖。哎，好，小朋友，谢谢你啊。你别担心，爹出没事儿。啊，好好好。对不起，陆爷爷，小宝估计是听到陆荣渊在婚礼现场说的话，我以为自己真的是他的。哎，嫂子，老爷子，我知道现在可能不是说这个的最好时机，但我忍不住了。小宝就是老大的亲儿子，五年前让嫂子怀孕的就是老大。什么？万阳，你说的是真的？老爷子，亲子鉴定还能有假吗？夏冬，鉴定报告给我。老爷子，你自己看吧。哎呦，是真的，真是我的重孙子，多好啊，是孙子。爷爷第一次见面啊，也没给你带什么合适的礼物。这样吧，爷爷把这宝贝啊给你，以后啊有了他，你就是咱们陆家的继承人，再没有人敢对你啊说三道四了。陆爷爷，这个小宝他不能生，要不等陆荣渊醒了，我们再决定。你别管，你别管，这是爷爷给孙子的见面礼，你当妈的你别管。小宝，快谢谢祖爷爷。谢谢。牧羊，你们早就知道。为什么不告诉我？哎呀，嫂子，老大也是婚礼前夕才知道的。他昨晚才知道。他今天凌晨才知道。老大本来想婚礼的时候先告诉你，然后把小宝的身份公布出来。但是你看，反正我忍不了，早说晚说都。你醒了？有没有哪里不舒服？要不要喝口水？进去。对不起啊，让你有一个这样的婚礼。
不是你的错，而且没关系，我什么都可以不要，只要你和小宝好好的在我身边，我就心满意足了。对啊，小宝是我亲儿子，当年那个人也是我。万阳已经跟我说了，没想到这么巧，兜兜转转都是你。那只能说明我们这是上天注定的缘分。你呀、啊，只能是我陆荣渊一个人的。嗯，以前怎么没有发现我们陆大少这么油嘴滑舌？行，我们的婚礼就定在9月9，长长又久久，好不好？好。姐姐。哈、啊。